Hello， 我是百萬 fans 的小滿，歡迎來到我的頻道。今天的分享馬上開始。在中國西南的大山深處，隱藏着一條地下通道。據說不用翻山越嶺，只需穿過某條秘密通道，就能到達印度。比如神秘的三星堆人，他們從哪裡來，又為何消失得無影無蹤？為什麼會有印度洋的貝殼、東南亞的象牙、西亞的青銅、埃及的金器，甚至還有浙江的玉器？難道真的有一條秘密通道，讓他們和全世界做生意嗎？第一個相信傳說是漢武帝，他想找到這條通道，去阿富汗買馬抗擊匈奴。因為張騫告訴漢武帝，他在阿富汗見過四川的綢緞，這說明四川人早就知道秘密通道。而四川人說，入口在雲南，是滇國人絕不外傳的秘密。於是公元前109年，漢武帝攻破滇國，滇王投降。但此後中國史書再無滇國記載，滇國就這樣消失了。而現實中漢武帝也沒發現密道，還是無法從雲南去印度、去阿富汗買馬。但如果你今天去雲南旅遊，特別是來到澄江縣抚仙湖邊，如果恰好再吃一條肥大的撫仙湖活魚，那麼恭喜你，很可能有澄江人過來跟你講這樣一個傳說：漢軍到達滇池後，才發現密道被滇國貴族銷毀，這些貴族最終都消失了，不是被殺，而是從密道逃走。臨走前放水淹沒所有入口，永遠斷絕了通道，通道入口就在撫仙湖下，上百米深的湖底。本來這個穿越2000多年的傳說，聽上去像個笑話，四川人怎麼可能去過印度？雲南人怎麼可能掌握世界鑰匙？但澄江人的傳說還沒完，他們說最可怕的是，1992年考古學家真的在撫仙湖底發現了一座龐大的古滇國城市，據說城市上方還懸浮着2000多具遺體，像某種神秘儀式，遺體被石蠟包裹，沉不下去也浮不上來，你會突然覺得活魚不香了。還會發现澄江人愛吃魚，卻從不吃撫仙湖的魚。你也會想，難道撫仙湖下面真有通往印度的秘密通道嗎？20多年前考古學家也被忽悠過，他們決定消滅這個傳說，要破解古滇人消失的真相。但調查10多年後，當他們真正接近真相時，卻選擇放棄。這是真實的故事，現實比傳說更離奇。時間回到1955年，考古學家在滇池岸邊的石寨山上發現一處古墓群，一鏟子下去，下面正是隱藏2000多年的古滇國。起初出土了一件詭異青銅器，上面有127個小人和各種動物建築，誰也沒見過這種器物，全世界都沒有同類出土石，裡面叮當作響。專家打開後發現裡面是300多枚貝殼，檢測竟是印度洋海貝。專家將其命名為贮貝器，稱它為古滇王的存錢罐，上面刻畫活人獻祭場景。繼續挖，又出土2件，一件叫殺人記住場面贮貝器，一件叫牛騎士贮貝器。看來張騫沒騙漢武帝，雲南真的有馬有騎士，還有錢和商貿線路。秘密通道傳說難道是真的？再往下挖，出現很多銅鼓，專家鬆了口氣，上面全是划龍舟球與祈福畫面。看來古滇人並非騎馬商業民族，只是世世代代生活在滇池邊的農耕古國，可能都沒走出過滇池秘密通道，終歸只是傳說。但這些青銅器非常精美，證明古滇國並不蠻荒。貴族擁有先進文化和科技，史書也說他們是投降而非滅族。既然如此，他們一定在滇池周邊留下後裔，只要找到後裔，就能證明他們沒通過密道逃走，地下通道連接印度的傳說也就不攻自破。於是20多年前，專家決定先找滇人後裔，再破解消失真相。問題來了，雲南這麼多民族，誰是古滇人後裔？第一個對象是中緬邊境的佤族，因為青銅器有活人祭祀，而佤族是現實中唯一有活人祭祀習俗的民族。專家深入佤族山寨，長老
講述獻祭習俗。直到上世紀40-50年代，山寨還派勇士去獵殺人頭，把外族人的頭帶回來獻給神明。但專家很快排除佤族因為青銅器上的獻祭是在廣場中央的柱子上綁着一個留長辮的戰俘，髮型與其他人不同，顯然不是佤族獵頭風俗。更重要的是，主持祭祀的是女性，而佤族長老均為男性，看來古滇人信仰女巫。沿着這條線索，專家在滇池南岸稍遠處找到花腰傣，他們被認為是傣族分支，但與傣族有明顯區別。花腰傣服飾華麗得多，而且 C 位永遠是一位女長老，也就是女巫調查員住進花腰傣村寨，發現無論火坑邊還是房車前都有地位崇高的女長老生孩、喪葬社會活動，甚至年輕人外出乘車都要請女長老占卜吉凶。花腰傣住在沅江河谷叢林，宛如世外桃源。他們的遠古傳說也說自己是從滇池戰敗後逃來的，似乎可以認定花腰傣是古滇後裔。但問題又來了，建築和慶典與青銅器完全不同。古滇人住上寬下窄的馬鞍形房子，花腰傣卻沒有。青銅器有划龍舟儀式，花腰傣也沒有，看來並非100%。專家又把目光移到西雙版納，那裡的傣族有划龍舟傳統建築，也類似調查員來到瀾滄江邊，正值潑水節，江面賽龍舟場景與青銅器一模一樣。傣族賽龍舟不為紀念屈原，而是求雨祈福，與古滇人相同。難道懸案破解了？古滇人被南方傣族同化了一部分，融入花腰傣，一部分融入傣族其他習俗，散入其他民族。如果沒有新證據，專家就能這樣下結論：密道傳說就此打住，古滇人只是往南潰敗，越來越弱，逃到400公里外被融化。但顯然這不是真相，因為1000公里外的越南出土了驚掉下巴的青銅器——石寨山銅鼓。還記得1955年挖出古滇國遺址的地方叫石寨山，那裡最有特色的青銅器，一是贮貝器，二是銅鼓。由於中國考古成果發表早，國際上叫石寨山銅鼓。如今越南挖出同款銅鼓，巧了，難道古滇國有南北2個都城，統治區從雲南貴州延伸到越南？漢武帝滅的只是北滇國，南滇國還在越南。帶着問號專家來到越南東山縣，越南專家說1924年法國考古隊在東山縣挖出大量青銅器，命名為東山文化，影響範圍幾乎包括整個北越南。陸續出土1500多件青銅器，銅鼓就有30多面。越南專家阮文月發現，這些銅鼓無論形狀、材質、工藝，還是花紋龍舟、馬鞍形房子，乃至青銅人像髮型，都與石寨山一模一樣。東山文化與古滇人什麼關係？越南專家傾向認為，古滇人逃到越南重建文明，但跨越1000公里大山，可能嗎？在雲南一座山隔開10幾公里，就能讓2群人世世代代無法溝通，變成不同民族。穿越1000公里，不可思議。也許密道不僅能通印度，還能通越南。專家再看花腰傣，他們駐沅江流出中國，叫紅河。這條水系像藏在大山裡的密道，雖然現在不通航，但遠古沿它南下，古滇人確實可能到越南。如此看來，花腰傣是撤退據點，留下了女巫。盛裝女巫永遠留在河谷叢林，成了今天的花腰傣。男人們到越南東山重建文明，這是完整真相嗎？顯然，在越南也碰到同樣問題，雖有銅鼓和東山文化，但現實中後裔在哪兒？越南各少數民族也沒有馬鞍形房子，東山谷中有圓形房子，倒是在越南保留。難道遷徙終點不是越南？越南只是南方據點。北方滇國滅亡後，南方滇國貴族也遭打擊，不得不跟着北方貴族進入密道，撤向更遠。真相模糊，密道傳說卻清晰。就在這時，柬埔寨傳來消息，波赫遺址挖出不敢想的遠古滇國遺物。
德國博士雷安迪說，他們到時遺址已被盜墓賊挖成篩子，搶救發掘中出土好幾面石寨山銅鼓，起初只說明滇國人可能南遷柬埔寨。雖然全是熱帶雨林，但並非走不通。但接着發現每面铜鼓裡都有一顆人頭，這在越南和絕大多數石寨山銅鼓中未見。銅鼓裡的人頭叫套頭葬下，葬時銅鼓套在遺體頭上。這種風俗最多在貴州可樂鄉國際上，叫可樂文化，背後正是與古滇國唇亡齒寒的夜郎國。成語夜郎自大，就是當年漢武帝派使者借道，夜郎王問漢朝有我們大嗎？如今看到波赫出土的夜郎同款套頭鼓，突然理解夜郎王了。夜郎套頭鼓怎麼埋到柬埔寨古墓，無人能答。除了那條傳說密道，看來傳說還有未說部分。當年和古滇貴族一起撤退的，還有鄰居兄弟夜郎貴族。難道他們真從抚仙湖下入口進入地下，再出來移到柬埔寨？太誇張了。專家又把對象移向百足之前成功破解花腰傣的沅江紅河水系。這次傣族駐澜滄江出國，叫湄公河。波赫離湄公河入海口不遠，步行密道不能存在。你們一定坐船沿澜滄江飄到柬埔寨，專家快崩潰了。密道傳說快按不住了。這時更誇張線索，有人說印尼蘇門答臘島上發現現實中的古滇後裔，這都跨過印度洋了，怎麼可能？專家連夜飛往棉蘭，又狂奔6小時到達多巴湖。多巴湖是東南亞第一大淡水湖，湖中薩莫西島住着巴達克人。登上島，專家向膝蓋種了一件建築舞蹈服飾，簡直和滇國青銅器一模一樣，上寬下窄的馬鞍形房子，在雲南、越南、柬埔寨都沒出現，這裡完好保留。房子橫梁畫滿精緻花紋，巫師說圖案有魔力，能保護房屋。廣場中央柱子刻滿人頭，暗示古滇獻祭戰俘的柱子。巴達克人正是西方傳教士筆下的食人族。1816年荷蘭傳教士登島傳福音，才讓他們放棄獵頭和活人獻祭，可惜荷蘭人沒詳細記載。現在巴達克人只模糊記得祖先認為獻祭後獲得力量。專家考察舞蹈獨特的與周邊完全不同，簡直就是青銅器的動態復原。那些凝固的瞬間在村莊復活了，難以置信。專家拿出最後武器，參加一次巴達克人的葬禮。因為古代有2次葬，下葬後幾年挖出遺骸再葬，2次才算終結。巴達克人至今保留，專家親眼見證他們與祖先用這種方式重逢，除了震撼還是震撼。如何解釋從滇池到多巴湖，從古滇到巴達克的穿越？調查至此，仿佛傳說在嘲笑現代人的想象力。雲南深山密道何止通向印度？古滇人何止掌握世界鑰匙？沒準從撫仙湖下入口進入地下，會發現更宏偉的失落文明，無數出口連接地面。當你再出來，已跨過印度洋，來到蘇門答臘。最後巴達克人提出用 DNA 比對，一切真相大白，但專家拒絕了。表面說古滇人 DNA 被酸性土壤破壞，沒有樣本，也許世界還需要神秘感。看着調查出的遷徙線路，也許《山海經》真是世界第一。上帝給了人類好奇心和耐力。遠古我們用好奇心探索世界，現在卻用來證明《山海經》就是河南那幾座山包包。感謝觀看本期內容，記得訂閱、關注、轉發。下期見，你的小滿馬上回來。